AsianInNY New York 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 Vivian 徐若瑄。Hello， 我在 New York， 耶、yeah, ，我得奖了，呜！希望你们会喜欢我的电影。那个之前有出唱片啊，做了很多音乐，真的开始认真 focus 拍电影后，这四年作品没有很多，但是。现在开始会很多，希望你们会关注我的作品，会喜欢，谢谢。